其他最近没吹啊。我这云南小姐的，我搁坑过哦，按到 BT 按公站的，来切半条的。今天啊，我这情况已经，来讲啊，这价格哦，而且上几件啊，真的这个很贵。这里超过11种了，哦，11样了，来，安尼几个咩？7个来帮我摕代币，来帮我包安尼切起来。因为迄物件伤济啊，我无法度伫做正用哦，安尼会火气。你放心，绝对是十一项物件，哦，11样物件哈。你敢有布袋啊？啊？布袋有啊，你要创啊？要看布袋？你等下讲话唔忙，一时人客啊，摕布袋啊，你看。来，我这进杯1千，谢谢大哥，谢谢大哥。有来没有1000的来，这个代币帮我来，来你那2毛，还有1000是我的再生父母。来1000个，还有一个，来大哥来，谢谢。上面布袋，这袋嘛一样，这袋嘛一样。这个啊，等等你标特技啊，我错一下，咱再2滴。来，要食我鱼来，来，这鱼啊我点拎好啦。哦，要求啊，这大只是在那边。而且恁家吼啦，有冰箱有路，我风险给买一个等于冰的，做不了。好啦，我处理你的，好啦。哎，真的大只啊，这一只200多块，不是小只的花鱼。看这个啦，然后我的小臂那么大只的。小臂比我小臂较粗，我跟另外的身材较纤瘦，都较苗条。来，如果食我鱼开1000块来的。1000啊！啊，等下好啦，这我鱼等下我变换你送好啦，来。过来虾啊，过来啦！我伊买1批啊，做袂过嘅你。不要这么秀诶，我准备要。好，来，拢来啦！拢来啦！我腰都歹，你安尼接无我，你拢唔惊我腰疼嘛？几起啊卖啊啦？他多把几起啊卖啊？今天啦，我都想要偷开啊！我想要偷开啊！你还这么秀诶？我几起卖是用了钱的。哎呦，我过年啊，红都过年。1000高5他到800，这个高啊哥。啊干，然后出来。我讲话还没下班。哦，干你大。还没收工就骂脏话。700万。高8了。700万。我也无迄个行情，我嘛做想要向那边。有啦，今天啦，技能35个人个啦，来800块来。800块。真正无啊，我真正无多。我袂使吞落啦，真个啦。你两拢卖1000个啦。5万你买2盒。你可要买2盒？我请5万你买2盒。对啦，伊总共买3批，我较干咧，我无趁嘛，无要紧，我嘛爱互伊啊，真正无趁。800，你买无？大姐。800块。用烘的，这不是色的哦，这是青的哦。足水，这海哦，这海虾啊，这不是的哦吼。来800存3克啊俩。800存3克啊俩，真的。好啊，这个后壁迄个少年党的啦，你准备来一条啊？2克。哦。2克。好。人参鸡嘛会使。有无人参鸡哦？我给你个鲍鱼送。对，甲恁交朋友的咧，800个已经交朋友啊咧。我讲你要食啊，升级吧。我大只呢。我是你啊，全部几啊？会使，我摕转来烘，我去洗2个，无要紧。800块就已经足。有啦，我吼来去洗2个啦吼。好啊。无用啊，绝对无法度啊。对半。我会开半。一半。会来我看。哦，哎呦，你看，分你看。这鱼2来2鱼啦。你布袋给我一个啊。好 ，OK， 布袋给我这个帅哥一个来。来，黑卷起来，我俩下卷来。快给我摕包黑卷的，有人要几包无？
1900了，这拢还袂透着。来800这样，我一包生一点。好呀，看侬食黑更多啦，来啦，超几杯啦，来看一下。超好吃的，哎，这个里面吃得到虾仁的哦，这个不错哦。手工的哦，手工的虾卷，哦，台南2条就50了，4条100块。今仔要食虾卷的，唔免300，唔免500，这两衫4个啦，1杯到12个人给，你只开300，200块来的，200块来，手工虾卷，超好吃的，200块哩。这北属那个周树虾，真正好吃。比周氏虾卷还好吃。说得好。没有。对不？都有什么赞美？还有没有赞美？我再少一个没关系。红梅在啥？啊，火茶我去啊，无你也要用烘的啊，加蛋钱哦。火茶风炒啊，去较袂开。200多2个啊，这边有人要食虾卷的无啊？来咧，哎，我这虾卷真正是手工做的呢，不是机械在做的，手工的呢。来500的。各位。这盘10外斤，我旁咧足忝的，无你嘛当金票200块来，200块。懂我未？200。啊，有一只这啊，有一只这。你过来。你吃嘛？啊。不有咩啊？等下5个啊，6个啊，哎呦，离我目标阁有真远的距离啊。200块拢啊。过来，我你花钱，变成哦嘞，完了，哎呦，完了，我哪个无伊啊？都是照的嘛。哇，对，然后北宝虾卷，真的很好吃，我不骗你们。来200个，然后北宝虾卷，真的得啊，这不方便呢。哈，你要装备啦哈！哎，大哥你好，来，安尼个收1千来。5分好去。对，人家那边会见的无？拢有来啊！来，我这盘好嘞，阿红没有开好啊。7个吗？才6个多，哦，啊你甲补一个，才6个多咯。嘿，甲补一个啊！阿红来刷过来，啊，你在咧补？唔是啦，6个啦。虾卷7个啦。你莫对阮头前的剧情行无？你要讲出，这出甲这出是要讲出的来，阿红来我来把你倒搬啦。你交约好了。红雷去人客。你面交客无？来，这个红雷拄只上面红雷。好来，阮家来，阮家。这边呀，好球，这包呢。来，阮的2碗。来，2包。来，阮家啦。好，来，你卖啊！我会搬恁兜嘞，你唔好安尼啊。对呀，你红雷啥没看到？这摆叫了呢？有嘞，我就有。我过是我后壁搁一包提落来哦。不过这个哪有收呢？来无，最近无卖哦，有卖你啊，不然就来200嘞，跟这包俩红雷，大了嘞，没有了，对不？大哥，谢谢，真正好起来。来，金光巴人店里去，啊不是，大姨啊，我大家有高兴。来，大姨要躺下来。这个咯，来唔免500，哦，都有诶，无几个人去哈，来只300块来咯，这一个100了，3条你300。我要收啊，我10条你啦，好不？卖个蛋啊！你这一条你照够哦，4克我不要卖啦，歹听啊。哦。4克半予你啊。300 OK。剩2克来吃较贵，来6克你来300了，食欢喜。哦，来6克哦，是5包，1克100卖你，我没对上个收缩。车存没收我就讲，来300块，今年还没对着来300块，300块蟹粉肉，来大哥来，谢谢你。睇下你我看无。来，个人没看到无？来300块可以吗？
你只要讲到桂林那个算数天公，只要插饭、插米、插人，哦，猪海山嘛，拢会当啦。这哦，这猪法足济啦，真的，多滑蛋蟹肉也很好吃。来300块来，都买到了没有？请问各位，都买到了哈，都有了哈。好，谢谢。你台北地几箱啊？今天开始，我来超市我。有人要提钱啊？1月1号。有啊，人个拢有啊啦。开始。我有啊来迄个，我头家无来咧，我拢做土工的。来，迄个6个人给1000块就好了。来，我来照看，啊。对，来答对。好了。一两分。对，2分对，大哥2分对，领导零靠做嘅，几年平啊？怎么多少卡了？没有啊。几个？你终于要搞照顾啊？来1000个是谁的？来小姐啊，哦，好远哦，你们家我突然觉得好远。我去包一个云吞啊，有够重的。来，170来，啥无去到？什么东西无去到？哦，1000块就哦，安尼7个对。你7个对。主席啊，拍写指导我的名字。不好意思。哎啊。对，我喝酒了，大哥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哦，来，精神都不好了啦，卖玫瑰干啊，看有去无？真正要食170的，下底毋是边工的，下底拢肉鱼啊的，下反光的170的，来，听好咯，字音出来。我真正是咧饼鱼啊，有恁食，来，爱食170的，免500，我要无靠500多少钱？来，1000块。对啦，讲真经啦，互大家拢熟会对啦哈。你灌2包茶安就够哦。较慢咧啊，较早滚的啦，哦，苗尾对下啊，唔知安怎。来，这人要就来，卖卖500，卖开700。大哥你有看到无？有啊，后你带你袂记我啊。谢谢。5个人去啊。真的超新鲜的170啦，这样要就来300咯。来300块，很好啊！这半了5个人去啊，来200咯。来，一个2个3个。这边拢嘛要，这边拢贵啊，我较感觉这边做较贵。4个。2刷好啦，大哥你慢慢来。500。5个，耶。找料500，找料。快料起价给5个。来接上来。来，我标好啊，好吧。千块几家？咻！趁它把它应该空盘子上面，来，我标都加香妹来。来，O 标。来，不好意思，久等了。哦，歹势哦，恁等下子。来，O 标，因为 O 标爱豆啊天，所以时间爱有互我。嘿，O 标对。我跳墙哦。对啦，我惊滴到人的衫啊！你抓唔着。我跳墙有啊，一定有。唔是，是这种我跳墙。卖害我，还有2包，这有2包，这有2包，这有2包啊。嘿，因为伊报价有够项哦你，报价有够数量哦你，有啦哈，大哥谢谢。来蛤蟆买我把蛤蟆等下用送的咯。鱼啊，我甲拼一道啊，好不？鱼啊，甲拼啊，你看咯。牛肉落起来，最个偌济，把去这，把去这两包套啊，都没够，干嘛？对啊，你鱼啊对不对？4个半。哦，姜米皮肉。你等下真的会他们做过啊？鱼肚要下次才有哦。对，我昨天有卖，昨天卖100片。我每天都做这个，你以为我做拍面啊？因为他喊的节我拜1、拜5伫第一人上班，后来礼拜5来，加礼拜6、礼拜日才有来，例假日才有来，加礼拜6日。太要我的嘛？对云人，唔是啦，云人我无鱼，无法度开门，我做收尾啊。
不收伊。那要我就了解这个，现在就来我伊来，真车做大尾来，1000多紧的，搁拼伊啊！换拢我。当个钱唔通去坑落地啊！无你会买袂到，来，多食鱼啊，1000多。你个物件来几体呢？ 1000块，啥到晚买银钱啊？无半要煮鱼啊！来，招姐妹来1000块。想要吃鱼啊？大哥要吗？这样我们抓过我，这把。你昨无看到我安怎拼鱼啊？昨拢你拢无来哦。昨你若看到拼，你若看到我咧拼鱼啊，你就惊到啊！我话你会惊到。这是大哥。咩，我车顶有冰箱。车顶有冰箱，啊唔使有咱车。这是我拿去，我等下盘出来。请那隔壁的今天我实在受苦啊，惊这沙道理。我紧啊，大家拢好朋友，拢实在人家啊，拢碰到足久的人家啊。哎，你啊，我也做了你啊。这鱼啊，搁菜对咱就无意思啊。鱼啊，就是等上青的时阵，互恁食。我等到无青，互恁食，我给啊青的来要创啊。搁大尾搁青，这样来做生理饭头。哎，我吃鱼啊，1000块，阮大哥银钱啊，出那不要10万哦。你看安尼啊？有无？够无？够换位包紧。有无讲？够换大哥不要紧，够换位包紧。只要我可以，我尽量配合你们哈 ，OK。我大哥妹啊，大哥。看有耐心的，我有你欢喜，这盘鱼啊，有你食欢喜来，迄个车窗啊，拢甲我给了。谢谢。不好意思哈，稍等一下，等我一下。我想要大尾啊！靠我倒了，再靠着大尾。来啦，回头你边啊，把车窗啊刷过我。都了了呀，无我就我得，到店几半就是要卖几个啊哈，人家我紧银钱来。哦，这车窗啊大只我不讲，拢无咧做功课，较大只拢唔知。我遐了来，呀，这两三是4只，这2只。有吃吧，要不要吃吧？看把手就知样了，看眼睛就知道了。哦，不要再问了，不必问。下暗买阮家鱼啊，就是捌人买过啊。讲哪些？我要收煞吼，无要留鱼啊多啊，要钓鱼啊，你绝对得去吼。但你一定吃了安尼，你太上青的时阵，送你的好朋友。爸爸妈妈，你甲送几尾啊？有煮，绝对吼增加你有的感情。真的很漂亮，真的，这鱼真的太漂亮了。啊，1000块几个买啊？单桃，大哥，你捌买过啦吼？赞。你300、500块买袂开。1000一个。代志还未结束嘞。所以说金鲳鱼，人伊讲红烧，台语也叫红烧，餐厅叫金鲳鱼。你说乱的，我鱼还未了了，你不是刚好讲？2个。手伤短，拢阮母啊，手好生啊短，拢阮母。就话你要食咸米面，我知影啊。7个，3个。做咧看，哦，我要3个哦。上3个也要收啊。这红带鱼。2尾就超过250啊！要收啊！无我安尼变伊啊！1000啊！这真的吃足好吃，这真的吃真足好吃。来，功夫甲摕出来，甲真好吃，哦，好不好？来1000块。所以话咩？大好玩。
完好啦，我斗完好啦，我去楼遐椅啊，无路用啊，伊叫恁创一摆啊，要一半得。嘿。我等下搁客落啦，这啊，我客两尾客，我陪你千万买，你敢知影？唔免甲我轻运这两尾啦，我送就要敢送啊！我不安尼送，我7到半哦，等下等下轻运这两尾，为着这两尾你啊轻运我就害啊！怎么你？怎么？我安尼啦，我来，我来，高手。快乐老板1000块。哎，板头啊，9盘而已，吼，9盘，板头找一堆，来，安尼无啊，9个而已哦，红贝鱼两条，我要给你要1000啊，1000块，加个3杯，哎，好的1000哦，一盘1000来，换迄盘。这啊，做啥物鱼啊？知无？海鸡无？哦，不过千万买来啊！对啊，千万买，发生啊来，这么小，谁说它那么小？谁讲的？没关系啊，讲又没关系。姐姐哦，没关系，你讲它小，我等一下把它变大，好不好？我后边炸一罐油就 OK 啦。呀吧啦啦啦啦！有变大尾无？安尼有变大尾无？有哦，安尼即尾现我，卖现啊啦，白啊叫人做恁对啦，来啦。1000哦，现在收啊！是哦。当做鱼啊，真正安尼平啦，啊袂金钱的紧嘞，1000来，再收啊，放假。还有，你真的吃得完哦？还有，真正吃完哦。来1000几个买，还没买下去，还没有买1000块的，鱼啊要全部拢要你哦。哦，来，这3条蛤蟆哩。那我煮好较互你包准，好不好？啊，姜丝你买1支哦。我做蓝姜丝，我倒插。来1000块，花1000。我送个3粒，我大用笑是真的，上少嘛5粒的。哦，好哦。大家来吃欢喜就好啦。真的啦，我对恁的鱼仔已经够少啊，我要大蛤蟆，互恁等去煮汤。有时啊，家己买啊，隔壁还袂收咧啊，隔壁咧卖啊。规个你嘛来甲我答复一下。你要徛伫遐，无你嘛叫像咧金城武的 pose 一下。你还不了我，但没有意思。搁一盘啊！我白啊！你敢煮会完？你碗的大啊！过起来！该有发现啊，就忙个味啊！主席啊，你是要帮我摕蛤蟆面啊？大汉啊！随好！啥物物件好无啊？下紧好，我下紧先互你1000个鱼啊，等我一下，去盘刷，平紧互因啊。下紧甲肉鱼啊吼，好来。来，这1000个等我一下，我即摆咧分虾卷啊，带咱1000个无关的哦，来，虾卷上尾来，虾卷8只啊吼，来虾卷好，我给，只互我分完的，到时去盘蛤蟆先吃。来，虾卷拄只上尾的虾卷，太做什么事又得对了，来8只来。这个1000个嘛无关的哦吼，来8只来，谢，忙到，即马开始要精彩的时阵咯，来大来，哇，这包要最难上，来200块8只来，后面仓库的，成绩不错呢，谢谢。后面的那个仓库成绩也不错呢，
已经盖了3层楼了那个，厉害厉害。但关系哦，啊，每个人都拿本拿花。今年啦，我们这边煮袂好。代表石头路，即摆做主色啊，我煮袂省的，今年啊。不听黑啊我。今年哦。到家来啊，吼。无啊，今日无来通洗手囝啊，互恁转去拼，好无？无来通洗手囝。今年哦。互恁转去洗。1000哦，快哦！你半夜无叫恁转去就困袂去啊！我讲。袂快找完啦，我带你来小速度的。安尼会较大只的呢。我看一下坐尾，互伊讲迄银行真正免困啊你。咁要送互恁啊恁。来1000块个人袂用是无？对啊。3盘啊。哦，3个咯。啊蛤蟆要装本虾啊，要装本哦。提起来。几天？提前来讲。9个，总共9个。9个。好，谢谢。无啊。我站起来。好，来。我有收着钱好啊，嘿啊，我还在。忙啦。啊，恁真正拢唔困？那个蛋呢？哦，这么漂亮，你们看。收9个了。好啦，9个就好了啦。忙个收啊啦，大你等我，我有一盘会使卖你等我。这收个。最近交一个18岁要收，身体外伤，我真正要报谢讲。你孙仔考大学啦，10个海嘛，70外岁啊。无，老爸创啥话啊？啊，唔是要免困呀？有啊，安康啊？秋秋那边无？啥？有影无？搁一位，互我分享一下无？搁一位。快无？0878只吗？系啊，我就看右边。主人尊重，确定这个电话我送你。我去找一人要送你嘞。我感觉安尼大家拢足无欢喜安尼，你不管情况就足无欢喜安尼。这个自己开货车来装。对啊，干就送你而已。我真正无想要去载物件对啊，我下当送我尽量送，这2票恁差2花带切咯。不然你买好啊？怎么教人？我就真正不爱卖啊，较有送安尼，我教人哦，啊真正有影，阮这啊真正袂歹。水。你们刚才有看到吗？自己开货车来装。这代表在做义务。会使包啊，佮送回我连差在正菜送啊。来，今日来1000块来包过，现场包恁，免等啦哈。好，谢谢啦，今日啊继续搁来啥？好啦，无啥物件哈。我知大，你等我哈。对啊，冰箱的大哥呀，对，冰箱你再来哦。不是啦，是他刚才那个买水果鸡腿那个。这个红阿毛片家这个。两个。对啊，哎，2家恁2哦，对，等于成绩好了，超好的，在冰箱来，主人尊重，这种角色啊，袂歹。慢走，等下我无走了，我别人送一张肉店的送片互你，肉3件，快，33片。等一下，做地箱的，这啊，你问我别人介绍啊。对，我手的卖撸啊，红沙啊，迄个红沙200块而已啊。
好。你三盘拢是？这鱼啊，就这鱼哦，鱼啊，足吃足笑着。所以那俩鱼啊，我过去跟他讲一下话。真正硬的，不是假硬的，没有骗。你们是从哦，就是你哦，你真的带冰箱下来哦？有没有专业？不修蛤蟆吧？你不要卖落，这个冰落。你喜欢哪地啊？你这是你煮你们家里的冰箱哦？那我们营业用的冰箱啊，给人家借摩托车，回去都不用怕解冻啊。我底下已经打一层冰在底下了。我以为你是说小冰箱，你看修蛤蟆吧？你下次要带4个整台都要载满冰箱。那个是新竹人，新竹人很夸张，我第一次看到这样子。这个但是我叫伊用我哩啊。今天我知影，大你也不甲我讲，我早规场拢互你载对，可是我甲忝在咧创哪？我真的是第一次看到自己开货车带冰箱。加冰加互你。我快笑死了。老板娘呢？老板娘来要食白的开货。无啦，要搁我爸。来，春几盘拢客起来，拢客起来。来，来买买1000个来，1000你买就来。来，这摆要发白虾呢，忙走哦。对，你台多金哦，歹势啊。啊，你真正买有？哦，安尼伤济袂啊？我感觉伤济。我这上面700-800块呢。对啊，我感觉你感觉会当去开5包啊？我讲真的，一盘我这比盘了较济。那几百斤的，旗鱼肉卷，包回。当然可以拆，不然全部你吃得完掉。来，真的好吃，真的好吃，这是手工做的。我知道啊，我知道，我越来越欣赏新竹人了。咋没啊？没虾啊，10个而已啊，这人开300，2包都不要哩啊，保证吃1斤重，来2包。最后1包花虾啊，等下我卖虾啊，唔卖啊。这啦，你要几份200、400、600、800、1000，虾啊，最后1包花虾啊，来2包。加油！中华没5个尔，我虾啊竟然少5个尔，2、3、4、5个人个尔，虾啊200块还袂买个手。大哥，你无买虾啊？对，还没找我。你还袂买啊？袂歹啦，我输好啦。10分钟来就休息啊！你搁安怎徛啊？徛袂过10分钟啊！所以放心，我给你传一个。中华哦，来10个中包的，通通给他们的10个，包完了啊！来大店来。还会需要多久？都给他们。不知道了啊，可能明天7点才会到家了。记得。他说没退货，那放油。来，这假大给你开200块，旗鱼肉卷哦，这真的是现做的哦，不要懂。今天去吼，无时间通卖这。来200块。啊，你个人要吃鱼肉卷无？这我安怎卖上俗嘛，都卖啦。我还做3包啊。我想要卖啊，好钱啊。个人要来到价无？大哥，你要甲到价无？多好价，先1包啊。我这200两。我卖3个尔，我真正卖3个尔。这6包我卖你6包啊，甲恁交朋友的啦，今天啦。你帮我开挂手头，这是让食懵我就卸给啊。黑无冰过，黑这喝的开来啊，还没有冰过，所以这样可以吃的。来，尊重人家啦，来加米比起来，加米比较起来，这下买是想啊吼。不高，来狮子头200，100人，狮子头100人，狮子头100块呗，有没有吃狮子头的？来多来100人，来200块，
100块。100块，分家两无啊，狮子头赶快哦，来100块多了吗？一位啊，一位而已啊，来大哥要来，谢谢。来，阿贵来，要讲狮子头吧？还有没有？还有没有？最后2位了。有了哦，来3倍，金毛哥没领到宝。我知道他好买，金毛哥没领到宝。来，下面两位狮子头的大哥，金毛，乖。而家200嘛，恁3个我买好无？这2个50，免都50算到去啦。一粒全部10块啦，一粒全部1块，来10块咧。这马哥买就咁多大，感谢你啦，欢喜得啦，送得啦。啊，1包伊的，1包伊的，嘿，伊差不多买200块的狮子头啊，嘿，啊，毋过关喺入冰箱内底啊。无啊，小日头我过真正一卡冰箱里啊。我袂伊啊，袂10外当头一摆撞着人在冰箱啦。我到社会啊，我甲你到社会。真诶咧，17、8档啊咧，真正袂17、8档啊乖，你真正输我尊重的来，我让姐请姐来。快嘴包没有伊？狮子头有啊，乖啊。没有啊。你们要彩色要买啊？啊，后边还要。哇，后边还有1包而已，1包有花枝头，不是狮子头。哦，安尼样买。哦，2位摄影大师，我该做的都做了哦哈，来，笑好哦。金城武，日本呢？你总会相信我是日本来哦，因为这个就是日本来。后壁搁偌济啊，拜托者，最后一摆啊好刷。嗨，因为拢卖完啦，是安怎？我袂使卖个给起来，我累了，我累了，来有要吃哈，你吃唔买我直接收啊无啊，就剩倒顶啊哈，我刷哈。好了，最后一次了，我不想再撑了，各位，谢谢大家，真的累了，来啦，你要生一盘无？青菜粒送了，好不好？来欢迎我们的林志颖。你昂啊，你昂啊！啊，袂使啊！啊，你戴面具再来卖。去戴面具。啊，别安尼，我可袂使喝混嘞。来，别休息啊！来，要吃这里桌上的东西的哈，一道的刷，一道的刷。我无想要卖不能到啊，回堂啊。你也先出动了。来2包啊！我来，不能。这是，等下，哦，鸡我咧，来啦，鸡巴斤，谢谢啊，新竹大哥开到班咧，大家开，我把豆芽葱来吃，饭我唔通抢过咧，哦，好不好？来，对啊，卖个硬啊，哦，来，一堆啊，你来遮调好，你自己无用讲话你也是适合做后壁工课啦，咱讲正经的啦，哦，你当遮做会计，你就学袂走。下来要起来，真正要好刷，有人编的落去啊！这已经拢搞工过人半个，拢感谢你，袂歹吼，较冷的尔，啊无是真正好食啊！你无食，你都摕咧吹嘛，我食。我给他做完，我安慰。请让酒啊。什么物件？我落开少，大歹势，我明日也包代。来，有要吃这盘紧，1000块来。你要刷啊！达到来5回了。一下哦，5个就好了，来，跟我玩来，5个半来。对啦，这盘你爱买，下面我用插的，听完了？别减面。来，啊，无互你打，我送2包麻花菇，有嘛咯？收啊，真正袂收啊！这盘完都无啊！他真的累的，五个而已，5个，我想应该是500左右东西吧。5个而已，5个。真的手上的全部弄成。你看从我回，我还讲这点袂买得，你要不肯5元啊？甘愿呢？来，1000块。等下我是无后无物件买，然后吼，爱等后礼拜后嘿。来5个而已哦。
蛋茶弄完啦，这5个甲冰冰配配的啦，好不好？这行。 5个而已，1000块来，爽就好了，新年快乐！啊，过来！我已经完全唔知我教哪会互恁啊！过来！知道吗？没有，我没有买电视啊。耶！他不是带你去找人家卖，我没办法。啊，不人赚钱哦。我真正唔知这几包啊，各位，送头要收啊，送后壁咧，咱俩换一个，鱼翅羹，来，进来，来5个人给来1000元，看，要收啊，点嘛。对，1000元，要收啊。 最后一标，来啦，唔通考虑啊啦，后头袂使遐想袂几啊啦，真诶啦，真正是买票贵啊。对，2个，谢谢2位，搁卡，我去收的啊。这就是半差多8点钟的标，拼无标的啊，越美丽，好不好？哦，炸弹这样子对不？云南小卷那很贵哦。 等钱就要快200了，一只哦。来，送一送。好，快好了。 5个客人而已。还有东西可以送吗？咸鱼片，人一来遐等做不完，好上，搁上，咸鱼片我那个上。倒2个人可以搞捧场呀，倒2个，大哥。伤济啊！我歹势叫你搁买啊，你甲我买足济啊，我烦恼你并无啊，但是你兜有哪有冰箱？ 看大咖，哇，回家啊！来1000哦，整盘都让你们带回家了哦。很夸张哦，夸张哦。哎呦，你是搁咧想哪位啊1年哦。 2000敢买尾盘。再给500元。啊，你好喂，受秀呀！来1000块，最后3位了。 看你看，真正2个买啊！大个你买2盘，敢会上中着？咁卖啊！好，永远伫遐巡回。我处理的。快把钱给我，快哭了。开谁了？我快哭了，真的，我快哭了。最后一个而已。最后一个啊，进来哦。没有，那一条不好听，那么多人在那一条。最后一个啊。娴熟一点，端庄一点。那把一盘拿掉，然后拼成4盘。袂使卖人，咱讲正经咧大汉，我真正会处理哦，你有我同意。来，好，感谢我那个。以前才甲我捧几啊盘啊，我都歹势，搁叫伊买啦，啊，都无叫伊买，我也敢讲，叫伊买我也敢讲，伸头也是一张，缩头也是一张。这个几包？5包加加的。多少？我这道是真正单定出甲无力啦，要赶要转来食饭啊，忝啊，加加的。对啊，会使包个8包的啦，等下我处理哦，你讲。喂，你安尼，你安尼对台湾，我唔敢答应你的话呀。我想应该2500。我叫我不收他。好啦，来后壁有啥物件袂互恁下啊？我摕下互恁下，安尼咱就来结束。我们以白虾结束这个回合，好不好？很爽吧？打今米还袂买你哦，对啊，快点。看直播这样看很爽，对不对？这就是我开直播的用意，让你们直接在现场看多爽。大还袂看哦。
马紧，你只要上尾看吼会上大包，因为冰拢好哩啊。 5点半过来，然后冰拢3特好哩啊。小时，你就可以买最后这一盘。买下去包是包，来高雄玩，顺便花半小时来这边可以买到夸张的东西。对，安怎是一份的？你要讲讲。刚才那一个星期，安尼一盘一份的呐。在那个我一盘一份先去啊。啊，唔着盘人，啥个？哦，大哥要2盘哦。啊，大哥也这样哦。这大哥。啊，姐小姐。哎，啊，无啦，大哥一份关去啊。啊，袂啦，这拢野啦。换一份去啊，你是？哎，都减。哎，啊，这爱有2份呢。啊，伊减半一包是对一包，来要切个啥？啊，你这拢野啦，我讲。啥？你要2盘？要2份啦。我分落好。我知。这唔是一份啊，这是一份，啊，这唔是一份啊，哎呦，这无嫌你，你是啊嘛无讲吧？安尼才对，伊这包甲这包是同款的，我知影你啊。我知啊。对，我知，对啊，伊，啊，这无嫌你对啊。对，无嫌你对啊。你汉公园2个。对啊，这2个啊。这2个无唔对啊，4个客人而已耶。我给你大你迄个，我看一下数量。应该是我看啊，这个对啊，小姐对，大你嘛看，最夸张，你嘛看，你来看。太夸张了。啊，大哥，你要1份？1份，哇，请。你先把东西拿出来啊！没有，我对一下。那包也是哦。那包也是啦哈，啊，不好意思，我对一下，因为大哥吼他还没有拿，我对一下就知道了，哦，好不好？拍摄，为着大家方便，啊，你帮我发一下虾啊，好不？帮我一下虾啊。对，拍摄啦，叫你买一盘，我真正吼感谢你啦，你2尾先我小姐给等于1点啦。哎，3尾。你头要1万块啊！我送你2尾算歹势伊啦，吼。那干姐我。来虾啊！我今天分虾啊，一杯摇。来虾3尾。喂，歹势，我去处理哦对，唔对，咱处理哦对就对了。来，够上。你们一定要找一个指定。不好意思哈。在5点半到6点之间去抢最后一标。他最后一标要叫你1000块就丢下去，对，不管他要给你现金还是那个，都啊，我在看你很夸张啊。不过今天是我看到最夸张的，那真的累了。这成功真正袂买一咯。一包偌济啊？什么物件1包偌济？虾嘛，1包200而已。那个是差不多有超过1千哦，真的是收了才有这个价钱。讲他囤货比较多吧，他真的累了，他不想要再。安尼就公平啊，安尼就袂批上啊，对不？对啦。无，啊，这你莫紧张，这你紧张，你先去放药无？搁放了，啊，搁放啦。都是这情况。我讲这个，我看愈行的，我头早佫无感觉遮离谱的。我即摆中本1摆，我家己敢若互同安梦啊，慢。我敢若想要同安梦啊。加1颗啊，我再佫中1颗啊，好，安尼就对啊。哦，大哥，谢谢2位。太多了啦，真的。好来，礼拜6、礼拜日哈，有空的再来哈捧场，谢谢大家哈，新年快乐哈！下个礼拜6日一样为大家哈继续服务，感谢。今天做刚刚听。现在无要唱歌啊？无声，没有声音的。接下来减面200块来，我卖300哦，500没。拢互你怪一个刀仔做，来啦300我做3条你，4条你，5条你，6条你，7条你，8条你，9条你，来10条你，300放进来，500中包。超好玩的。多少？
一只250啊，这2只200啊，全部款只500，起来啊！不爱啊！好，谢谢修改哈。好啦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休息了，感谢各位，来感谢。嘿嘿。好，那就这样咯。小刚啊呢？嘿啊，俺们来赶2楼，3楼啊，即马变3楼啊。